有得去搭飞机的哟。那到去哪里？去哪里？搭飞机啊！录完视频了。哎，你给我载我赶紧回家，我太喜人了。凌晨1点多钟啊，我们又出发去新疆啊。嘿嘿，这次的打扮呢稍微有点时尚啊。出发。出发。出发去转延期了不？那旁边都是我呀。等一下我再走啊。2块嘛，我开车过来一下。拜拜是吧？拜拜。来到小姨家这里会合大部队网呢。哇，5位靓仔，这里有4位了，还有1位这里，耶，好靓仔哦，真靓仔了。走喽，出发喽。又在打飞机了，大嫂在机场等我睡着了，美女起床了。回来了。回家了，怎么干了？你看这些，个个都没有精神的样子。哦，来，登机了，大嫂了，快点起来！出发了，登机喽，大部队！耶，这几个真的是好靓仔哦！大嫂他们靓不靓仔？大嫂，坐这趟飞机没有饭吃的，只有个饼吃。大嫂累不累？我给你，不是等于又坐另一辆飞机了，在重庆这边转机，还是大嫂厉害。大嫂车一点都不累。等一下是有饭吃了。哎呀，刚才大家海家没有饭吃，国际家有饭吃，对呀。好了吗？我溜啊。干嘛司机？发热了呀？热了。哎呀。秘书。啊？秘书。坐的有点不舒服，能不能给我生个汤啊？生这个骨头腿给你，要不要？